这个辐条它已经断掉，轮胎偏摆，刹车皮已经差不多磨光，造成这个轮框破裂，鼓起来之后就爆胎。欢迎来到阿宝频道，我是阿宝。今天又有一台脚踏车要修理了，大概情况是这样。转一下，它这个后轮会卡住，完全没办法骑。我们发现它这个辐条基本上已经断掉了，这边有断一根，这个地方有断另外一根，因为这个辐条它已经断掉，造成轮胎偏摆，那个刹车皮它就没有办法对得很准，再加上刹车皮已经差不多磨光，所以它在刹车的时候跟这个轮框摩擦，造成这个轮框破裂。轮框裂了变形之后，它就抓不住这个外胎，然后再加上把气压打足，打到65 psi 的时候，整个就鼓起来，鼓起来之后就爆胎。今天我准备把它该换的零件把它换掉。第一个我们要换这个轮框，内胎已经爆了，不能用了。这个外胎也很久了，胎纹也非常浅，所以这个也不要了。刹车皮磨光了，我们今天也要顺便换刹车皮。我今天已经准备了一个后轮组，这个后轮组我是买全新的啦。轮组的花鼓采用的是钢珠，这个部分我有把它保养，然后把它换成比较高等级的铬钢珠。还有针对传统内外胎会有爆胎问题，所以这边我把这个轮组装上了这种实心胎。钢珠花鼓的保养，还有实心外胎的安装，我在前一个影片都有分享。刹车夹器如果没坏的话，买这样子刹车皮就可以了。你要看你原本的刹车是皮跟座可以分开，还是要皮连座。我们现在先把旧的轮组拆下来。V 夹的刹车，先把刹车松开。如果不会的话，我之前有教过 V 夹的影片，可以回去参考一下 V 夹刹车的影片。关于鼓刹的部分，以前的影片也有分享过哦，有需要的可以去看，连结都放在资讯卡或者下面的说明栏。这种通勤车的后轮组一般都是左右两边各一个15号的螺帽，把它卸下来基本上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先把脚架拆下来，这个后面的变速往后面这样子拉，它就可以起来。这个轮组上面有一个飞轮，这个飞轮我们要把它拆下来，移植到新的轮组上面。这一种的叫做锁牙式的飞轮，之前我有分享过卡式飞轮，影片的连结一样放在上方跟下方说明栏。拆卸飞轮的话，我们需要使用飞轮拆卸工具，中间有一根凸出来的是卡式飞轮使用的，这一颗是锁牙式飞轮，我们今天就用到这一颗工具。飞轮清洁的方式，我们可以在这上面喷 WD-40 或191，我们把这个布折成条状，然后伸到这个一片一片的缝隙里面，左右来回拉动。这样子清洁完之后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干净了？我们现在来拆卸飞轮，这个工具就是要这样子套进去，使用6角的开口扳手，顺时针是锁紧，逆时针是松开，逆时针旋转，这样子就可以把它拆下来。接下来我们要把飞轮装回去。如果你是变速车的话，飞轮要装在有套筒的那一边，就是这一根轴心这边会比较长的，最内侧这边有一圈外牙，我们要在这个外牙上面上黄油，先把工具套在飞轮上面，转到手转不动之后，我们再用开口扳手来把它加压。一般卡式飞轮的盖子大概是40牛顿，这个的话就不确定，可能也是40牛顿吧，但是因为我没有这样子的扭力扳手，所以只好用体感的。锁紧基本上就 OK， 因为你骑的时候它齿轮是往前拉，所以它应该是不会松脱。把工具拿下来，这样子飞轮就装好了。我们转到另外一面，这边一样有一圈有牙的，如果你的淑女车是用鼓刹的话，这边就需要装刹车上去。我们现在就要把这个轮组装上去。各位记得，如果你拆轮组之前，记得先把变速变到低速，
安装的时候就固定安装在第一个齿盘，这样就会比较容易。我现在脚踏车是倒过来的状态，下面这一条链子对准第一个齿盘，后面这边腿往前推，然后中间这边往后推，这样子它就自然就会掉下来了。像这样子放到最下方，左右两侧都要确认一下，这样子就安装上去了。要锁螺帽之前，别忘了上些晃油。锁的时候一样，两边平均出力，不要一次单边锁紧。由于我的停车架是站立式的那一种，所以需要接一个延长杆，再把停车架装上去，两边螺帽再锁起来。记得一样要上晃油。脚架安装完的话，这个轮组的部分就安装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就继续处理刹车的问题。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